啊，滴滴滴，你刚刚开什么？对，你刚刚偷开什么？你偷开什么？我要偷开冰箱的。冰箱，偷开冰箱里面了，里面有养得多吗？没有。没有啊。有布丁吗？有布丁啊！哇，在哪里？在这里。啊喵喵喵喵喵！这里有打印汤匙。关起来，里面要关起来。找到自己的脸脸了。没有。好，棒棒。你开这个。你开过了。